孩子咳嗽止不住，反复咳嗽，家长很焦虑，很着急。其实从我们中医看来，人体有快速止咳的两个穴位，第一个就是肺腧，第二个就是膻中。肺腧穴在我们的背上，在第三胸椎旁开1.5寸。如果长期反复咳嗽的小朋友咳嗽比较剧烈，家长可以用艾灸去熏一下这个穴位，或者在这个穴位做下推拿和刮痧，可以有效的帮助小朋友快速止咳。第二个穴位就是膻中穴，膻中穴在我们的胸前，有很好的止咳化痰、降气平喘的一个功能。如果孩子咳嗽痰多、带点喘的话，咳嗽比较频繁，也可以用艾灸灸一下膻中穴。家长朋友一定要注意，小朋友在艾灸的时候以上午时间最佳，然后灸的时候不要烫到了小朋友。每个穴位灸5到10分钟左右，微微出汗即可，不要上火。